今天来做家常面。家常面就是很家常的面，所以就是冰箱有什么大概就可以加什么。那这次的材料一样是有葱、香菇、蛋，然后要加一些大蒜、辣椒、虾米。那就开始做吧。好，一样也是把东西洗一洗。也太少了吧，变成冷冻香菇了，上面都是冰哎。冰水奇缘吗？水滴公。葱跟辣椒也洗完了，都洗完之后就处理食材吧。拿一个碗，然后虾米随便装一些，热水泡一下。泡虾米的时候先来切东西吧，香菇就随便的切一切，辣椒也是头剪掉，葱剪断，蒜头切一切，随便切就好了。虾米泡好了，先把水沥干，然后再洗一洗。蛋先打一打，差不多就好了。加酱油，随便加，再打一下，差不多就好了。好，可以炒菜了。炒菜呢就开火，锅子热了倒油，先把蛋倒下去炒一炒。不要浪费。然后这样就可以了，我也不知道是怎样。虾米倒下去，香菇倒下去，加一点水，酱油，这个太多了，加一点盐，沙茶酱，一定要选牛头牌的哦，不用加太多，因为很贵。再把蛋加下去，哇，烫！青菜丢下去，稍微炒一下，差不多就是这种感觉。再把它们倒到一个小锅子里，加一点水。这是我前几天煮的排骨汤，大黄瓜排骨汤，只要有排骨汤都可以加进去。倒进去之后就开火。还有恶魔，我们去吃饭吧，走吧。踩到水了你！哎，好胖。滚了，拿到旁边。再放一锅水煮面，不知道要放多少，这样应该差不多吧。烫到手了，好痛哦，好无用哦。哦，你什么要煮哦？把面装到碗里，再把汤倒进去就好了。好了，就是长这样，看起来有点恶心，不过应该不难吃。难吃的话就加辣椒酱。不咸。小猫咪，小猫咪，求大家按赞、分享、订阅、开启小铃铛，太子喵喵喵喵喵，给我罐罐，拜托拜托。